这个洗衣机水都已经加满了，它还是不能停，一直加水也不洗，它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一个视频给大家讲解清楚。出现这种问题，咱们首先需要打开的是咱们洗衣机的这个后盖。打开后盖之后，可以看到这有一个导气管，它就是咱们水位传感器的导气管。首先要看它有没有松动或者是脱落了。如果它松动的和脱落了，那咱们必须要先把水放掉，然后把这个管子接好，重新上水就能解决问题。如果没有松动或脱落，那么我们现在拔掉这个气管，然后用嘴给它吹一下，看它能不能停啊。如果一吹上面就转了，像这样，那说明咱们这个水位传感器肯定是好的，那就是咱们管子漏气引起的。我们只需要换掉这个管就能解决问题。如果吹了之后上面没有任何反应，那么咱们需要打开这个搭盖，找到这个水位传感器。因为这种水位传感器咱们用万能表检测的话，不容易判断它是好是坏，所以说我们一般采用代换法，找一个同型号的，然后给它装起来，一定把这个管给它密封好，然后再加水试机就可以了。如果咱们把这个安装好之后还是不行，那么咱们就需要检查咱们的这个电路板了，很可能就是电路板出了问题。你学会了吗？